PS5 版的街霸6能不能离线游玩？先把网络关掉，再进入游戏。它提示未连接网络，需要连接网络。发生了网络错误，登录失败，是否启动离线模式？是的，啊，可以进来。右侧的街机模式肯定没问题，剧情的。左侧的游历也是没问题的。那再看格斗中心，那1000%的进不去。OK， 第一个问题解决。第二个问题，如果不用加速器，能不能玩这个格斗中心？现在我连的是本地网络，北京联通的光纤。进入格斗中心，首先要有 Capcom ID， 具体注册方法以前分享过。右侧显示我的名字，进入中间的格斗中心，现在是裸连，默认进入的是北美，选择服务器，来个亚洲。亚洲右侧有一堆，因为我开启了跨平台。那如果关闭跨平台，直接摁一下这个 R 键，就变成了5个服务器，选择一号服务器。我感觉不管是否用加速器，它都会有这个提示。大概又等了十几秒，进来了。我们去对战一下。哇塞，怎么一个人都没有啊？难道是鬼服吗？好，我们换一个服务器。默认还是支持跨平台，选择亚洲，都是拥挤的，找一个绿色的。30，大概又等了十几秒。来，我跟这老哥玩一下，正在待战。我用单手模式跟他 PK 一下，看一下延时367/368，完成了一局，没有被踢出来，就是延时有点高。再换一个，这次我们再换一个服务器，还是亚洲的，开启跨平台。这次竟然是64毫秒，这次是110毫秒，但是玩着玩着还是会发生网络连接错误。出现了匹配错误，即将终止匹配。这次我们换一个拥堵的服务器，延时是77，这次延时是108。经过刚才几轮测试，北京千兆光纤的裸连是可以进入格斗中心并且对战的，只报了一个错。但是昨天在玩的时候几乎进不去，而且几乎不可以玩。但明天或者以后怎么样，不好说。你那可以裸连玩格斗中心吗？欢迎写到评论区，并且附上你所在的地区与网络接入商。